无所谓残忍与否。当狮子跃上大象的后背时，卡拉哈里最后的生存之战开始了。大象与狮子这两个族群，唯一要做的就是努力地活下来。对于狮子而言，吞噬这里的大象，整个狮群将于杀戮中再次崛起。随着旱季的逼近，卡拉哈里的草原开始变得荒凉，水源愈发的稀缺。在这个季节里，数以万计的动物开始向着最后的绿洲迁徙，那就是萨夫地沼泽带。这里因为有着稳定的水源，成为诸多野生动物在旱季中最后的希望之地。随着大批食草动物争相的涌入，萨夫地狮群也迎来了丰盛的盛宴时刻。而萨夫地狮群拥有着5头强壮的雄狮，这里的规则由他们制定，只要他们愿意，任何动物都有可能被搬上餐桌，这其中自然也包括了大象。事实上，很早以前他们就这么干了，只不过在猎物多样化的时期里面，他们并不想去猎杀这种巨兽，因为有着更容易到手的猎物。在这样的环境之下，狮群的骄傲愈发膨胀起来。随着母狮开始进入发情期后，5头雄狮之间开始产生了矛盾，进而演化成了不可调节的冲突。看似强大的5狮联盟瞬间就瓦解了，其中的3名成员被驱逐，只剩下2头雄狮。这3头被放逐的雄狮准备去往其他的地方建立王朝。这次的冲突过后，对于萨福地狮群来说，失去了部分的獠牙和利爪。从这个时候起，他们或许已经不具备捕食大象的力量了。伴随着雨季的到来，2头雄狮开始加强领地的巡逻，因为在这个季节里也是狮群最容易遭受到攻击的时间，而且他们也有更重要的成员要守护。狮群添丁了，3只小狮子的诞生壮大了这个狮群。这3个小家伙虽然活力满满，但是却异常的脆弱。刚出生的小狮子很虚弱，需要补充营养，可惜他们喝不到君君家的谷物摇摇饮，现在我们喝上1袋就能做到填饱肚子和养护肠胃双管齐下。有研究表明，人体每天需摄入1/2的杂豆，而平时大家所摄入的都是精加工的大米和面粉，这样的谷类组成非常不利于健康。这款摇摇饮采用进口新西兰乳粉，富含藜麦、鹰嘴豆、白芸豆等11种谷物冻干，这些都是蛋白质、B 族维生素、矿物质的良好来源，里面还特别增加了原包车前子这种超级食物，很多朋友可能不知道。这是至今发现膳食纤维最高的物质，可溶性更是燕麦的14倍，饱腹感极强。它的功效除了控制血糖、润肠通便，更能促进益生菌增长。我平时随手拿上1袋，加入1半的牛奶泡开就很浓稠好喝，喜欢吸溜的朋友就加到推荐水位线，喝完就像喝了1大杯牛奶加5谷杂粮。它的外包装更是采用药品级4层复合铝箔袋，密封、爆香、热封、柔软、高阻隔性能都是业内最高标准，可以放心使用。而且这样1袋仅105卡路里，作为上班运动的营养代餐，简直是低卡健康又美味。吃的时候还可充当暖手宝。产品一上线，持续复购的回头客很多，也是大家对摇摇饮的喜欢。现在君君推出芋泥和可可2种口味，领券立减60%，另外赠送2袋正装。还有这个益生菌鸦片糖果，君君家的王炸产品，真的太适合我这种废柴了。你们会不会有早上睡不醒、晚上睡不着的困难？当你的身体和情绪出现这些问题的时候，是你的肠道在求救呢。他们家的主要原料都是乳酸菌等12种后生元菌株，除了灭火性，早安菌还添加了马黛茶，用来清新口气、提神醒脑。每天早起2粒，一整天精神满满。晚上睡前我会再吃2粒晚安菌，里面高把的国际新型的助眠元素，比褪黑素效果好得多，而且没有依赖性，很适合我经常熬夜打游戏。一定要坚持，朋友们！一段时间真的大大提高了我的睡眠质量。他们家鸦片糖果不仅味道香甜，每1粒足足有200亿的含菌量，同时进行了灭火处理，可以100%达到肠胃功效。现在早晚安菌4个口味领券立减30%，还送4袋正装，平均下来1粒仅需1块钱，真的太划算了。另外给大家争取到的粉丝福利，下单摇摇饮或是益生菌的小伙伴都可以找君君客服额外领取1盒39.9元的天然针叶维 C， 赶紧冲吧！几个星期之后，
生产之后的母狮带着自己的幼崽回归了。目前为止，狮群的狩猎由其他的母狮完成，其中的一头已经非常年迈了，而这头母狮曾经无数次地参与过大象的狩猎行动。1个多月之后，母狮们会开始带着幼崽去狩猎，同时也让他们观摩并学习。这一次，狮群围住了一对水牛母子，面对狮群的家常菜，小家伙出奇的镇定。很快的，这头小水牛就被他们搬上了餐桌，小狮子开始迫不及待地享用起这顿牛排大餐。一旁年迈的母狮则是在默默地看着，它的生命已经走到了尽头，完全吃不下任何的东西了。没过几天就消失在了这片荒野上。目前为止，整个狮群除了2头雄狮有着狩猎大象的经验外，其他的成员则完全没有。很快的，随着天气越来越热，旱季又回来了。大批的水牛又一次的从卡拉哈里来到了萨福地。在未来的几个月里，狮群要做的就是不断的狩猎，来壮大他们的狮群。即便狩猎大象的技艺不能传承下来，他们也能在这里很好的生活下去。当然了，前提是不出任何的意外。随着狮群不断的壮大，母狮狩猎的频率也高了起来，雄狮偶尔也会参与其中。现在整个狮群开始聚在一起，准备今天的捕食行动。在面对大群的水牛时，即便有雄狮坐镇，依旧找不到他们的任何破绽。眼见今天晚上又要挨饿的时候，一头母狮站了出来，在他的带领之下，成功地从水牛群中剥离出一头猎物。雌狮们开始将它团团围住，消耗着对方仅存的体力。正在这个时候，水牛群回身救援，再一次打破了狮群的计划。眼看这一次的狩猎又要陷入僵局时，2头雄狮来到了这里。在这场拉锯战过后，水牛群贡献给他们一顿大餐，几百公斤的牛肉足够整个狮群吃撑了。几个月之后，伴随着雷声的轰鸣，预示着旱季即将结束。几道闪电劈落，随之而来的并不是生机勃勃的雨季，而是猛烈的火灾。一场大火过后，萨福地变成了一片焦土，食物变得更加匮乏了。大批食草动物纷纷迁移，狮群再次面临极端的考验。在这片被火焰吞噬的荒原上，仅有狮群和大象留在了这里。虽然萨福地经历了大火，但是这里依旧是方圆100多公里的水源之地。大象虽然也想离开，但是它们不能过没有水的生活。狮群所望之处，再也没有其他的食草动物了，有的只是这些庞然巨兽。尽管这些雄狮有过狩猎大象的经验，但是在岁月的摧残之下，他们在面对大象的时候也逐渐感到了力不从心。狮群新生代的成员虽然年轻，但是却不知道该怎么对这群巨兽下手。雌狮们面临着巨大的考验，如果他们能效仿自己的母亲那样去捕食大象，那么狮群也能度过这次危机。如果不能，这片萨福地将不再属于他们了。1个多星期过后，狮群和大象彼此还相安无事，食物供应日益稀缺，狮群和大象都陷入了生死的困局。时间一天一天的过去，狮子变得越来越饥饿了，同时也愈发的绝望起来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母狮开始对大象下手了。虽然这一次没有成功，但是有了第1次，就会有第2次、第3次，甚至是无数次。就这样，狮群日以继夜地袭击着象群，它们实在是太饿了。一头仅仅出生几周的小象，不知道什么原因，独自出现在了这里。雌狮很快的就发现了它。小象来到了水坑前，补充着水分。正当狮群准备展开行动的时候，一头成年的公象来到了这里，它驱逐着靠近过来的狮群。虽然小象暂时安全了，但是这头公象并不会去一直看管这个不幸的小家伙，而且没有母亲的陪伴，小象也活不长，而且从它的状态可以看出断奶很久了。夜晚，这头小象彻底沦为了狮群的宵夜。
整个狮群终于可以填饱肚子了。在尝过小象的味道之后，萨福迪狮群开始放飞捕食大象的欲望。几天之后，他们又盯上了另一头落单的小公象。这一次的捕食，他们几乎没有耗费太多的体力。虽然这头小公象极力的反抗，但于事无补，终究难逃被吞噬的命运。狮群从未尝试过杀死大象，而且也不知道该从什么地方下口。一头母狮咬住了小公象的鼻子，想要用这种方式让猎物窒息。如果上次的小象只是让他们浅尝大象的味道，这一次完全可以让他们饱食一顿象肉。几天之后，狮群狩猎的目标变得更大了，狩猎大象的技艺也愈发成熟老练起来。2头雌狮就敢对10几岁的小公象下手，不过这一次他们并没有成功。在获得了足够的经验之后，狮群将大象重新写进他们的食谱之中。现在唯一需要克服的就是猎物的大小问题。没过多久，狮群袭击了一头亚成年公象。在经过漫长的旱季之后，大象早已变得无比虚弱了。5头雌狮仅仅用了不到片刻的时间，就将这头大象拿下了。这一餐过后，足够他们挨到雨季。即便雨季不来，他们一样能活。